特别提醒大家是，如果你有痰的时候呢，是不可以使用药物来压制咳嗽，所以不可以随便买这个止咳药水来吃哦。那么如果说你咳嗽在家超过3周，保健室要求你立刻就医治疗，因为呢，我们并不清楚这个咳嗽的后面代表什么样的意义啊。不过呢，最重要的一点要跟大家讲，如果一旦判定由医生判定你是属于感染性的肺炎或支气管炎，表示有细菌感染之后呢，所开给你的抗生素务必照时吃，而且按时吃完，不可以因为症状减轻而将药物减少。